第十四篇，浴室物件，盘、浴缸、莲花棒、挂钩、剃刀、浴帘、淋浴器、水龙头、卫生纸、马桶、毛巾、鸟类、小鸡、鸽子或野鸽、鸭子、鹰或雕、红冠、嫦娥、鹅、鹰或船、鹿、桑鸟、火鸟、猫头鹰、鹦鹉、孔雀、鸽子或鸟鸽、公鸡、海鸥、麻雀、天鹅、巨嘴鸟、火鸡、秃鹰、啄木鸟、汉语拼音声母鸡、鸡、西、知、吃、诗、日、滋、吃、斯、国籍或区籍，挪威、巴基斯坦、菲律宾、波兰、葡萄牙、罗马尼亚、俄罗斯、沙特阿拉伯、新加坡、南非、西班牙、瑞典、瑞士、土耳其、乌干达、阿拉伯联合酋长国、英国、美国、越南、花朵、喇叭花、天堂鸟、山茶、康乃馨、菊花、黄水仙、蒲菊、蒲公英、天竺葵、剑兰、木槿、方信子、绣球花、鸢尾、茉莉花、吉他弓步、短吻鳄、毛虫、珊瑚、螃蟹、鳄鱼、青蛙、鬣蜥、水母、蜥蜴、龙虾、魔鬼鱼、贻贝、章鱼、河豚、海马、鲨鱼、小虾、蜗牛、蛇、蜘蛛、海星、蟾蜍、乌龟、海龟、海胆。